你要解一会儿吗？我可以把位置让给你。我能看你手机的那些照片吗？你不是有手机吗？我没有手机。你没有手机？对。可以给你看。你没有手机，你是不会走到这一步的呀。但我记住了粗略的信息。巴黎和法国和埃及嘛。人越来越多了，全集合过来了。别的是真推不动呀。打开了吗？打开了吗？啊，什么那个我觉得如果我们都知道我们说的是什么，就不要用代词了好不好？电脑打开了吗？知道你说的是电脑。